我们来到新竹动物园，新竹市立动物园。今天是元月十五号，星期三的早上，我们来到市立动物园，要改头换面了。新竹市立动物园改头换面了，目前人数有502，这是入口处，65岁免费。我们已经进来了，改头换面了，全部改掉了，全票50块，65岁免费。要鸵鸟区啊，那边是鸵鸟区啊。我好给他捧过。新竹市立动物园改头换面了，焕然一新。这里是鸵鸟区，那边有好几只鸵鸟。虎视眈眈的。他不会吃假的。你要抱我？啊，正在办事情呢。这红边欢鸭正在办事情。啊，亮多发，晚上应该是很漂亮。对，有鱼哦。水很清澈，鱼在水里面悠游自在的。这是什么？马来貘啊！懒洋洋的趴在那里，是马来熊。
马来熊走来走去，马来熊啊，真的是老虎啊！老虎在晒太日光浴啊，很慵懒，懒洋洋在那趴着躺着，懒洋洋在那躺着，晒得好舒服啊！连手肘也是要怎么靠进去？对，就很麻烦啊！你用手肘，因为他的手都没有挑吧？没挑吗？这一区是老虎，那这一区是马来熊。你怎么能跟你打赌？哈哈哈哈哈哈！你给他指点。鸵鸟区。Oh my god， 越来越臭了。台湾三枪，我十五啊！那几只绿头鸭在那边休息呀、啊。这以前的入口啊，新竹动物园的入口啊，现在变成出口了。这里变成二号出口。这是新竹市立动物园之前的入口啊，现在变成出口了。那前面有大象啊，大大象啊，这个树洞啊，啊，这个树洞哦，可以哈、哦，五色鸟，他们筑窝。新竹市立动物园的这里是出口也是入口，这是老门啊，之前的老门。
夜路诗啊，夜路诗，啊，匍匐前进呢、啊。在池子里面好多福寿鱼，好多福寿鱼哦，在晒太阳。这只夜鹭啊，虎视眈眈。这只夜鹭啊，虎视眈眈的。虎视眈眈。要喝嘛，然后在晒日光浴啊，一动也不动，在晒日光浴啊。太慵懒了。他起来了吗？他跟你一样起来了。我在那边。真太亮睡着了。哇，他又睡着了哇，跟琪琪一样，他睡着了。太汽车。跟琪琪一样睡着了，是真的。哇，他睡不着了哦。他没有肚子饿，看不到。他很像还没有吃草。妈妈什么时候会吃肉肉？河马一动也不动，好慵懒。还有他一眼，一眼，哎，不要在这里看，真的。从这边看了，他也紧张看，哎，对耶。哎，他有一点。又干起来了。在那里看。这里看不到哎，你下来看。
大在抓，那个蛮早熟的，那我泡脸，这个多好，不用泡脸。泡脸特工队，韩立，韩立，吴老大，他就穿了，哎，他竟然动。他一个绿色一套，一个绿色一套。胡老大站那么高啊，胡老大！哇，站好高啊！哦，都有车，你看哦。要跟他站吗？哎呀，你应该想跟他站。搬什么？应该晒太阳。对，这叫哦，好久一只，这叫晒太阳。好电池卡，我只睡觉。这晒日光浴啊！我说那电话说他只会。晒日光浴的，那两只长臂猿，有没有？两只在那里。还有在抓狮子，对啊，抓狮子啊！你看他抓到狮子，他就吃了。你看，好基本。很好看吗？刚才。哎呀。你没看到？你没看到？对啊。他们在抽嘛，他们在抽糖嘛。我们看到长臂猿在哪里，姐姐？隔壁抽动员隔壁。然后他在抓吗？你就想抽一个长臂猿？我看到了，我看到了。跟马来猴大家庭。他们这样走石头也太可爱了吧，绕一圈吗？马来虎。
小猴子在吸奶了。他闭着眼睛呢，就闭着眼睛呢。他站着在打盹，懒洋洋哦，这懒洋洋。一只羊，两只羊，三只羊，四只羊，五只羊，六只羊，七只羊，八只羊。一只羊，两只羊，三只羊，四只，五只，六只，七只，八只。八只羊在晒太阳，全身懒洋洋。耳朵短的。胖嘟嘟的小老鼠，我有点像胖嘟嘟的小老鼠哦。哦，但是这个角度应该是很好的。那个要吃牧草，在吃草。前半是白的，后半是胖嘟嘟的小老鼠在吃草。小老鼠在吃草。这是孔雀啦。叫母孔雀，母孔雀，孔雀，这不是孔雀，这不是，嗯。小雀，那是孔雀吗？还是小鸡？孔雀。